即使在21世纪的今天，社会上仍有许多声音认为同性恋是一种疾病。本片聚焦在五个表面开明的西方国家，其国内大小的宗教组织都将同性恋视为不惜一切代价必须予以矫正的疾病。Écoutez, ça m'inspire, je crois, une certaine peur. 这些疗程极为残忍暴力，而且没有任何医学根据，导致受害者的生活被摧毁，陷入忧郁甚至自杀，但加害者却总是躲过政府机关的关切。LGBT 权利在世界各地不断取得进展，但同时矫正治疗却在西方国家大行其道。周四晚间10点，记录观点，以爱之名，同志矫正治疗，就在公共电视。